那人生就是一场修行。那各位，人只有在痛苦的时候，他才知道修行的重要。那各位，修行到底在修什么？其实修行就是修正好的行为。那修行从哪里开始？从修心做起。所以修心修的是什么？实际上就是修我们的认知跟理解。所以我们很多人不理解为什么思维会影响你的行为，行为会影响你的作为。你的人有没有正念很重要。当你的一生有了正念，你就会有正见，有了正见，当然你就会走正道，最后当然就会得正果。所以一个人的观念是相当重要的。像今天我们在这里，其实在第一节课我就是在给线上的朋友谈一些正念。当我们把修心养性做好了，我们再来谈其他的，如何在人生事业上成就自己。